来，我们这一集就是要看这个东西。哇塞，在哪里在哪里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惠比。那我们继续呢，就是上一集的探索洞窟，我们继续探索啦。因为上一集呢，有挖了很多矿嘛，我这边呢全部都铁状了。然后我这边呢，你可以看到我们的工具也是全部都铁的。铁制品全部了，然后你看我还可以有剩余的这么多63颗铁，然后我们继续探索呢，就是这个之前我们发现的这个洞窟呢，就是我的藏玉洞窟。等一下啊，我的藏玉洞窟就是这种，它是有那个树果啦，那个发光浆果其实是可以吃的，它是可以吃的，可是我这边的饥饿度呢是满的，所以就不能吃了。我们这一集呢，就是需要继续探索，看一下这边还有什么东西可以值得我们去探索的。因为藏玉洞窟这个蛮大的，我这边背包又满了，哇，这个僵尸。这样我们捡完这个东西，挖一点矿，然后我们就去探索。这边我还有要测试一个东西，是我之前发现到的那个杜鹃花。我们这边放上这个苔藓块。苔藓块如果在上面放一个杜鹃花虫，看这个是盛开杜鹃花虫嘛，我们点右键使用骨粉，哎呦，你看它是会长出这个杜鹃花虫的那个树苗，然后它下面是这个是好像是变成那个有根的那个方块，可以看到这个方块变成不一样了，这个是有根的泥土，然后这个树呢其实是跟橡木树其实是一样的，然后只是它那个花朵呢是不一样，你可以看到它这边那花朵叶子呢都是有那个花朵的杜鹃花。哇，这边竟然看到钻石，哇，好幸运哦。然后这边先挖一下我的那个钻石，看有几颗，一颗两颗啊，就两颗，没有了啊，差一颗就可以做我们的那个钻石镐了。哎呀，差一颗做我钻石镐。哇，看这个也是我想要找的其中一个更新的东西，就是荧光的墨鱼，有发光的墨鱼，看到吗？这边。看到吗？那荧光墨鱼呢？我这边打掉，打一下，有没有掉？有没有掉？重点是有没有掉？有，这有掉。把木棍给丢掉哈。哇，你看看，我得到了一个新配方。这个荧光墨囊展示框是这样子吗？如果我们放些荧光的那个，你看，这样子是不一样的。我们不懂可不可以放钻石在这边上面，可以耶，看看，哇塞，这样子有点怪怪啊。然后你看哦，这样子这个是有亮的，这个是没有亮的。OK， 这样子我们不要玩了。哇，这边也太大了吧！哎呦，哇，我竟然发现到另外一个东西，这个是什么洞窟？这个是。我也是想要探索的一个东西，哇塞！这样给我发现到，这个洞窟也太牛逼了吧！欸，我发现有一个新的东西，你看哦，就这个，我这边敲掉哦，好像是会掉经验诶。是哪一个啊？这个，这个方块，这个方块会掉经验，哦。所以这样子在这个方块呢是可以赚取那个经验的，像我继续探索这边的未知领域，这边有点危险哦。哦呦，有什么效果？黑暗效果，哇塞，好像想一次了是吧，好像想第三次还是第四次了就可以召唤一个大 boss。潜行100级，哪一个？这是传感器，可是要有这个才会传过去，这个还会发出声音，可是我就是要把这个给挖掉了。
这么多的咩？哦，我应该要挖掉这个无手指啊！我看到逼近了哎，这个不用紧，我要拆掉是刚刚那个发出声音的那个，拆掉会比较好。拆掉它，经验得到五，蛮多的嘞。是什么？哦，哟，哦哦哦！哎哎哎！逼近哦！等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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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连退路我都没有做好，我就要走去探索这个新的 boss。哇，无手者！哇，很压力哦，这个好像是最强的 boss 啊！等下等下，我需要把这个给挖掉，好像是某一个啊。哇哇，先生啊 ，what the fuck？ 哪里这里？喂喂喂，哪里这里？到底是在哪里？我也不敢下去，我的床也不在这边。啊，犹豫很久。哦哦哦哦哦哇！哇塞，还有个冲击波，我剩下三颗星。哇，看到吗？刚才远程攻击，基地中。哦哦，我看到我，可是我看不到他。哇！等一下等一下，要死了要死了！哇，好像在那一个水源那边，这边是通到哪里？哦哟，不会直接掉下去吧？可以可以可以，解决解决，这小 case。哇，刚刚那个坚守者才是最终的 boss 啊！我想要回去看一下他怎么了，就我继续探索这边。这边太大了吧？哟，这边都可以听到坚守者的声音，所以就代表他是在这边正下方哦。因为我好像是从这个水这边游上来的。哇，这边太大了，太大了，这边踏不完这个洞窟。去这个峡谷看一下，看一下这边，这边有凉凉的地方，这边可以通到哪里？哇，这边又是另外一个洞窟，哎，又有那荧光墨鱼，哎，下面好像是那个哪里？哎，那个墨鱼不见了吗？那个发光墨鱼不见了，哎，哦，听到声音，哇塞，吓死了！我下去看一下，好像是通往那个洞窟。哎哎哎，这么大的吗？可是我没有找到，里面还是有宝箱的。哎哎哎，宝箱来到了！哇，太大了吧！哎，有喂有喂有喂！来来来来来。我们这一集就是要看这个东西，哇哇哇哇哇！哇塞，在哪里在哪里？我看到吗？看到吗？他在那边，他在那边，他在那边，他在那边。我先用那箭矢，用箭矢，应该是会听到声音吧？那子应该会中啊。有那个声音，所以还会被他引用过去。这边这边的，我有是一把剑士。等下，咦，好像发现我喂，真的假的？等下掉下去最下面那、啊，他本会不会岩浆给烧死了？对、嗯，他不会被岩浆给烧死，太强了吧？
他不可能会冲过来吧？诶，看不到血量的哦。哇，这样子不是无敌啊？如果在这边射的话，然后有无限的箭矢，我不是可以在这边射？哦，这一只我想要留着嘞。那么我这边先玩到这边了。哇，探索这个洞窟真的是有一点大冒险啊！这个，因为这个是金手指是最强的 boss 啊，听讲这个是最强的 boss，这个是最难打的。那我们这一集先到这边了。那么如果喜欢这个影片呢，那么按赞这个影片，然后并分享出去。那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啦，大家拜拜。